中国驻英大使郑泽光原定于当地时间周三赴英国议会大厦参加活动并致辞，这被认为是英国政商界与这位到任3个月的中国大使的互动良机。然而，在7名受中国制裁的议员联署要求下，英国议会上下两院议长做出禁止郑泽光进入议会大厦的荒谬决定。今年夏天，中国新任驻英大使郑泽光上任不久后，英国议会跨党派中国小组主席理查德·格雷厄姆就向他发出了邀请，出席在议会下院举行的一个招待会并致辞。这是一个对中国持广泛支持立场的跨党派小组。中国驻英国使馆发言人周二说，这场活动显示主办方重视中英关系，致力于加强对话合作的积极姿态。然而，在活动前一天，英国议会下议院议长霍伊尔和上议院议长麦克法尔两人双双作出禁止中国大使进入英国国会的裁决。该决定是在几名受到中国制裁议员的要求下作出。英国议会跨党派中国小组主席格雷厄姆对此非常担忧，他对不得不推迟与中国大使的会谈表示遗憾。格雷厄姆说，与新任中国大使接触并倾听他的意见非常重要，无论情况如何，与中国有互动总比没互动好。他还表示，英国议会跨党派中国小组将做出新的安排，以听取郑泽光大使的意见。中国驻英国大使馆发表声明谴责个别英国议员出于个人政治目的干扰中英正常交往与合作。声明表示，英国议会这一决定反映了英方一些人的狭隘心理，是短视之举、鲁莽之举、懦夫之举，我们予以鄙视和强烈谴责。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周三回应深圳卫视记者提问时表示，中方要求英国议会立即撤销错误决定，切实约束个别议员的言行，从维护人民利益和全球福祉的立场出发，为中英关系巩固和发展多做实事。中国人大外事委员会发言人尤文泽发表谈话指出，该决定罔顾中英两国人民根本利益，有违国际礼仪，是错误的，也是不明智的，并表示将采取相应措施，做出必要反应。今年3月，在英国以所谓新疆人权问题为由制裁了中国官员后，中方进行了反制，对7名英国议员实施制裁。这些人都是激进反华分子，长期抹黑中国，破坏中英关系，但他们对媒体却一边表示无所谓，一边卖惨，妄称中方对他们的制裁是针对整个英国议会。英国《泰晤士报》报道称，郑泽光是第一位被禁止进入英国议会的大使。俄罗斯卫星通讯社称，中英间的相互制裁对英国议会两院议长来说并不是什么秘密，可见在最后一刻禁止中国大使参加活动，似乎是一种旨在恶化双边关系的蓄意挑衅，但他们正在打自己的脸。这一举动反映出被视为西方世界民主摇篮的英国在对待人权问题上的双重标准。英国议会将自己看作所谓人权的捍卫者，却阻挠言论自由以及中方参与交流活动。外界注意到，近年来，英国政府在外交政策上盲目跟随美国，针对涉港涉疆议题指手画脚、说三道四，导致中英关系陷入低谷。但近期，英国国内也出现了一些积极迹象。6月，英国外交部透露，英方主导在 G7 公报中弱化相关措辞，有意缓和对华关系。7月，国务院总理李克强在中南海紫光阁同英国工商界代表举行视频对话会。同月，中国驻英大使郑泽光到英国履新。当时他通过视频和英国女王见面，递交国书，气氛友好。8月，国务委员兼外长王毅应约同时任英国首席大臣兼外交发展大臣拉布通电话，形容近期中英关系在低谷中出现积极迹象。拉布还表示赞同体育不应被政治化，表示英国奥委会将独立就英方运动员参与北京冬奥会作出决定。英方认为国际抗疫合作也不应被政治化。在通话的前一天，今年2月曾遭英方吊销广播执照的中国国际电视台英语新闻频道也在英国落地复播。观察认为，面对英国政府释放出对华缓和的信号，英国议会的一些人仍不死心，想方设法阻止中英关系回暖，而禁止中国大使进入议会大厦就是最新的小动作。中美博弈或者这个中西方这个价值观啊这方面对立这个大的背景啊，所以这个英国啊，包括其他很多欧洲国家，它的这个对华政策啊，容易受到一些极端人士的绑架。我想的话呢，这个英国对华政策呢是当前呢是相对处于一种比较混乱的状态啊。对于这个英国的一些反华的、消极的，我想呢就是说斗争
肯定是有的，但是合作呢，还是这个中英关系发展的一个主流。